各位朋友们好，相信这栋大楼很多人都不陌生，这就是有着中国写字楼王之称的深圳大中华国际贸易广场。这栋大楼的老板是潮汕商人黄师在，也就是茂业集团的创建人黄茂如的亲哥哥。这栋大楼的建设几经曲折，中间曾经停工10来年，最后终于建成。现在从这一个黄金交易广场这个门进去，我有一个客户就在这里边开店，但是我也不知道是谁呀，只有他的微信。这个地方我曾经来过一次了，现在带大家进去再一探究竟。这栋楼也是深圳最知名的风水建筑，建设也是非常的气派豪华，也是非常精心的设计啊。大中华国际黄金贸易中心其实已经开幕很久了，但是这里边的经营情况并不太好啊，很多柜台还是空着的，里边卖的也都是一些便宜的东西，什么翡翠、玛瑙、和田玉啊，还有一些彩色宝石，但是主要是卖的一些价格比较低廉的。看看这里这么多空的柜台都没有租出去啊，因为深圳有水贝，所以这个地方再搞一个黄金交易中心也挺有难度的。这里名气一直没有打造起来啊，所以这里非常的冷清。这个门的外面是喜来登酒店，这个酒店经常有自助餐，135一个人，经常在抖音打广告啊。难得见到这里面有顾客，来了2次，也仅见了这2个人在这里问东西，以前来都是没什么顾客的。养生之道，里面要开一家养生馆吗？珠宝检测也是废弃了。这家柜台都落满了灰啊，也是废弃的一家店。大中华名气很大，也很气派，但是这里面的经营情况一直不太好啊。我上次来这里还是去年，中间隔了有1年左右了，这里还是那个样子。今日金价825，最近这几天金价涨了不少啊。1楼这些柜台最少有一半都是空着的，还不止啊，一大半都是空的。这里黄老板应该赚不到什么钱了。走上2楼去看一看，从这个位置看过去非常气派啊，这里设计的确实有点像香港那边的感觉。2楼这些店铺啊都没有租出去，一家一家的都是空的，非常的可惜啊，这么好的位置。看一看这些地方
都是空的，全球招商。在2楼这里转一转吧，2楼基本都是空的，真的非常浪费啊。这里有个门，好像能打开。下面挡着推不动，就这样看一看，看看这里面都是一些柜台，落满了灰。这里还有很多负1楼上来的 cosplay， 这些少男少女在这里学跳舞、搞直播。大中华负1楼的次元小镇在深圳非常出名啊，大量的少男少女、俊男靓女聚集于此，非常的热闹。在地铁上经常见很多打扮古怪的，就是来这个地方聚会的，经常见到。这里还有一家卖陶瓷还是陶木啊，陶艺。现在去3楼再看一看。3楼有一家非常大型的美容整容机构啊，这一大片区域都是这一家公司的，非常的大，叫西恩医疗美容。现在医美行业发展太迅速了，这些女人对自己太狠了，为了美，又是磨骨，又是脸上开口子的，又是垫鼻梁的，隆胸隆臀，太吓人了。虽然爱美之心人皆有之，但是这对自己也太狠了。这是一家台球厅啊，这家台球厅非常的大，里面美女也很多。上次和朋友来这边打了半天台球，看到了非常多的美女。今天也是有很多美女啊，这里从来不缺美女。尤其是负1楼的赤岩小镇，如果兄弟们喜欢看美女，来大中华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
前面这也是个美女啊，长得很漂亮，身材也很不错。最近我发现啊，我这个评论区啊，有些兄弟喜欢说，你觉得这个是个美女，我觉得怎么不漂亮啊？说我看着很一般呐。这个只能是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了。有些我看着很漂亮的，你看着不漂亮，但是有些你觉得漂亮的，我看着也很一般，这个东西都很正常啊。现在杀到4楼再看一看，一到4楼看到一个美女，4楼都是一些餐饮啊，4楼也没多少人。每次来大中华，总感觉大中华这里，哎呀，生意实在是不太好，空的柜台和铺位太多，还有啊，看到的人也非常少。本来想上5楼，在4楼转一转吧，5楼更没有什么了，5楼上面基本都封死了。这里好像是一家酒吧，但是也是没开门，不知道晚上会不会开门呢？因为现在只是下午。这里有一家餐厅，装修的非常漂亮，这家餐厅里边还挺大的，很多隔间。这栋楼的建设设计啊，肯定有很多香港的因素，有香港的影子，因为这老板就是香港人嘛，就是经营的不太好啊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啊。这个黄世寨黄老板他现在的资产是115亿人民币，但是好像很多年前他的资产已经达到135亿人民币了，相当于过了这么多年，资产有一些缩水啊。可能他的商业帝国有些地方经营的也没那么好，我感觉这个大中华这里就是经营的不太好。这一层也有不少的美容机构啊，这一家美容店做的也是不小啊，应该也是医疗美容啊。这个是店里的员工。这里有一家蔚蓝中古，这些品牌我也不是很懂啊，蔚蓝中古也不太了解。这里同样也是空着的，但是写的将要开业，也可能正在装修啊。整体来说，这一次这个大中华贸易广场比我上次来还是要开门的店要多了不少，上一次来更冷清啊。这里1年之内有很多店已经被开发利用起来了。这里是一家海底捞火锅，海底捞火锅啊，我感觉不怎么样啊，就服务好，但是它的性价比非常的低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有问题评论区交流。